讲到这边，这三个我都讲完了哈，我们给大家轻松一下，因为我刚好对音乐比较熟哈，所以我有四个例子给大家来体验一下，所以我们先跳出来哦。我先给同学听第一个一段这个影片啊，主要是音乐啦，这个画面比较没什么。到底想表达什么？你们刚刚有听到这个音乐对不对？我现在要给你们第二段哦，稍等一下啊、哦。波斯市场的景象 ，OK 哦，也就是说，他是在用音乐来做翻译哦。那他到底在描写什么样的景象呢？哦，我知道你们要你们马上去想象，很难想象。我给你们一个，给你们三个选项来选哦。好，你们觉得说这三段当中哪一段是在叙述美丽的公主出巡？你们觉得是第一段还是第二段还是第三段？来，觉得是第一段的举手。是这段的举手，还是这一段，还是最后？你觉得公主出巡，你觉得是哪一段？觉得是第一段的举手，没有。好，他觉得第二段的举手，好，有大概十几个，觉得是第三段的举手，好，大概有大概五六个哦。你看，大部分的同学感觉都跟这个作者一样，作者他在描述公主出巡的时候是第二段，刚刚我的第二段，因为什么？你看他的音乐就变得很柔，他那个旋律很优美，哦，就比较有那种公主的感觉哈、哦。好，那我先接下来问哦，哪一段是描述这个骆驼商队他在赶往市集的状况？哦，我们刚刚第二段已经去掉了，剩下一跟三哦。你们觉得哪一段比较像是骆驼商队在赶往市集的感觉？觉得是第一段的，要再一次是不是？就是一开始是这样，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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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第三段的话，它是用铜管表演的，就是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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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问一下，对，你们觉得哪一段比较像是那个骆驼商队赶往市集的这个骆驼商队的感觉？第一段对不对？而且你们有没有感觉，第一段它先从比较弱的，慢慢越来越大声，越来越大声，这是什么样？你觉得它表现什么？由近由远而近，对不对？你看，所以你们都有感觉，所以可见你看大家的音乐细胞都不错哦。对，好，那这样，所以你看到、哦、他刚刚我给同学听的最后一段是描写那个酋长的这个队伍出巡哦。你看是不是就比较声势比较浩大的感觉？有没有
OK， 哦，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说，他在描写的时候呢，哦，他都有考虑到那个景象，他会去音乐家他会去想象说，这样的话他要怎么去呈现哦。好，那再来，我再给同学听两段，再给同学，你们现在仔细听哦，我再找一下。下一段不一样了哦，好，你们接下来听下一段。好，这两段呢，哦，我想问一下，你们觉得哪一段是在描写那个魔术师的表演？魔术师在变魔术。你们觉得第一段还是第二段？觉得第二段的举手，好，觉得第一段的举手，没有，好，那我再问一下说，这两段你们觉得哪一段，有一段是在表这个描述这个，有一个人吹笛子在弄蛇，你觉得是第一段是不是？你觉得是第二段？好，所以好，我两个一起问哦，如果这两段有一段是魔术师，一段是弄蛇人，你们觉得哪一段是在描述弄蛇人？第二段，那如果是魔术师的话，就是第一段，对不对？所以你看，你们感觉跟这个演，这跟那个作者完全一样。对，你看弄蛇就感觉他就用很多半音阶，有没有？听起来很诡异，对不对 ？OK， 哦，好。所以你看，大家都有音乐细胞啊，所以现在很多人都不喜欢古典音乐，可是你看，你都听得懂古典音乐。对啊，哦，古典音乐其实没那么难懂哦。好，那这是第一个哦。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下一段哦。下一段的话呢是这个莫尔岛河，你们有没有听过这个史梅塔纳？哦，这个是我很喜欢的一首曲子哦，他就是在写他故乡的，描绘他故乡的莫尔岛河哦。那描述那个莫尔岛河，它是从这个河的最源头一直慢慢流到海里，这整个过程。OK 哦，那所以这个应该比较容易理解哦，你们可以看看一开始。你看他一开始先用那个两个木管在交织，你再听一下，有两个木管的旋律。很小的山泉，一点点一点点山泉，对不对？而且那山泉它不见得是只有一条，它可能是很多条汇聚起来的。哦，那你有没有感觉像是山泉在流的时候，它有时候会溅一些那个水滴起来，所以它有那个旋律在那波，有没有？然后两条旋律在那交织，就是那个河流的时候是蜿蜒的，它不是一直线流的，有没有这种感觉？没关系，你没有感觉没关系，你再对照一下哦。那你看很多这个小小的这个河流慢慢的汇集起来，会变大河的时候，你看一下它怎么。呈现这个汇集起来变成大河的感觉，你看，我感觉水变大了。接下来我们再听下一段吧。
觉得他也碰到很多阻碍，然后他那个鸡蛋出很多，那个雪花出来，他流到森林里面去了，然后你会感觉像猎人在森林里面打猎的感觉。下一段它流出森林之后，它一定会流出一些平原哦，它平原上面一定会有村庄，所以它现在流到村庄里面去了哦。那你们接下来我是要让大家猜一猜说，你们觉得这村庄里面人在干什么哦？结束之后，散场之后，天色也黑了，所以你看他描述什么？是个很浪漫的夜晚，那会让你有很多幻想，有没有？你觉得那个水就不是很强大，它就是慢慢的这样子，水就慢慢的在摇晃，有那种感觉。OK， 好，好啊，这个选择画面我们就不要再听了，因为它慢慢流到大海，就变得越来越壮大。你们要是有兴趣的话，可以回去自己找来听哦。好，所以你看看它，我们现在前看到两个例子，你们觉得这个算不算翻译？算，它可以算是说对那个河流的整个。流动的景象的一种转变的一种翻译 ，OK 哦，好，那所以我再考大家最后两个很简单的哦，第三个呢哦是一个叫这个墨索斯基的音乐家哦，他在描绘说他去看他朋友的画展，他在描绘那个画中的这个景象哦，那他其实现在目前我给同学听这个片段呢是其中一幅画哦，好，你们先听一下，我再问你们。在描绘这个人在行进的这个动作的速度哦。好，我给你们几个选项，你们觉得他是在描述这个龟速爬行，还是在描绘这个慢步，还是快走，还是跑步，还是冲刺？再一次哦，是龟速爬行，还是慢步，还是快走，还是跑步，还是冲刺？慢步，对不对？对，你看，你们大家都感觉出来，以他这样的 tempo 这样的速度的话，其实比较像漫步。
OK， 好、哦，而且是很规律的这种漫步、哦、好，最后再给你用一个比较可能比较难一点，可是比较有想象空间的、哦。我先打岔一下，我先提示一下哦，这个是一个西方的音乐家，他在描绘一个情景。然后我要你们猜出他在描绘什么样的情景，是什么样的场合，什么地点 ？OK， 好、哦，你们去猜看看啊、哦，先看一下。什么样的场景，什么样的地点，大家都不陌生哦。这个场景，这个地点，我们在台湾大家都不会陌生。有没有人猜得出来？会不会是学校？不可能，学校不会那么无聊的。所以你们觉得会是什么地方？啊？我听不清楚。葬礼对不对？这个已经开始有很接近了。你看这位同学，他有抓到他里面的感觉，就是他是很庄严、很肃穆的一个场合，对不对？哦，很庄严、很肃穆的场合，所以他猜葬礼有可能哦。哦，那不过因为原来他意思不是这个哦，就很接近的。那有同学猜教堂对不对？好，是，也是很接近的。对，可是不是西方的寺庙。对，所以你觉得这作者在描绘什么？你听得出来吗？他一开始那个 Kell 医生，你觉得像不像是可能在描写那个和尚在撞钟的声音？然后这些人的声音都是半音阶，听起来都快睡着了。这个声音是什么声音？很像是和尚在诵经的声音，对不对？对、哦，所以这个是西方人来到，他就描绘在中国寺庙，西方人来那个寺庙里面，他会描绘这个寺庙里面的场景 ，OK， 所以你们就觉得他描绘成不成功？算是成功了，对不对 ？OK，、哦、所以我们现在举这些例子都算是画符号翻译的例子 ，OK， 好、哦，好，那其实画符号翻译涉及很多了、哦、因为我只有对音乐比较熟，所以我只能拿音乐来当例